Your word is a lamp to my feet and a light to my path. Your testimonies are my heritage forever. 詩篇119章105節，你的話是我腳前的燈，是我路上的光。我曾起誓，我要再次起誓，我要遵行你公義的法則。上主啊，我飽經患難，求你按着你的應許救活我。上主啊，求你遂立我讚美的祭，又將你的法則教導我。我的生命常常朝不保值，但我不會忘記遵行你的訓誨。惡人設下陷阱要害我，我卻不會偏離你的訓令。你的法度是我的珍寶，是我心所喜愛的。我決心要遵守你的律例，堅持到底。